这是小玉姐姐。哦，我知道，我真的后面就好了。你们两个好像是，你不要拍我，你不要拍我，然后另一个躲来躲去的。小玉，你生气了？没有啊。我想说他不会跟我过来，然后我就可以趁机逃到他后面。反正你是浪费你的记忆体而已啊。但有什么好拍的啊？